行人行道正在施作，高雄瑞隆路上已经能看到部分路段人行道雏形。不过走在人行道上尴尬了，一堆机车把人行道当停车场变成路障，行人还是得绕道而行。讲实在的，因为违停的还是违停啊，对啊，人行道空间你还是被机车占住或者是汽车啦，可以走里面，也不一定要走外面啊，走外面都会造成行人危险。外面车子这样走来走去也是危险，而且这样坡人行道车不能停，买东西也不方便。有机车直接违停卖场旁，也有骑士没挡住行人动线，临停在白线旁。用路人对新画上的标线人行道似乎还有些不习惯。瑞隆路的路幅宽18米，左右都有标线人行道，单边宽1.2米，总长度800米，号称高雄最长。在标线型人行道外侧呢，它可以供机车它的临时的停车。那至于就是相关的取缔做措施，因为整个刨铺的作业还在进行当中，标线型人行道外侧是必要有相关的一些阻隔设施。我想这些我们都会做一些滚动的来做检讨。铺设工程还在进行，已经出现机车违停乱象。新的标线人行道要让行人在瑞隆路走得更安心，汽机车驾驶和行人都需要适应期。三立新闻徐世廷、翁玉文高雄报道。